去年他搬到员工宿舍，带弄一人一个房间，无缘无故去了，发现女人的本名衣服放在我的橱里面。今天呢，两个目的啊，给我一个清白，给我一个公道。女同志衣服你必须检查一下，是从天而降是哪来的？你那衣服没有了，你肚子说啊？今年我不在的时候，严嫂子那个头都剁掉了，是为什么？是不是女人在这里的？你说，还记不清了？没有，他把这个事情新鲜衣服拿过来夹在我头上了。就是、你看看。打一辆车的晚上看到他带一个肚子小小的年轻的女人。他说的这个事情呢，你影子都没有啊。你不是说你要自证清白吗？找到那个大姨娘，立刻现场给他打电话。你这每天讲哦，都把女的带到我房间来了。他工资究竟扣多少钱？之前我都看不到。你看那钱全部是我的钱，你的钱是从天上掉下来的吗？想法要凭点良心拿，你借人那里啊？他公车公住藏在里面，他要钱干嘛？他一个男人，一个成年人，他为什么不能有点钱呢？啊，你已经让你的老公在他的工作单位都快混不下去了。大哥，你干脆别干了，你这只要在外面，永远都会背负一个有女人的说法。各位好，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大型生活服务类节目《为爱转身》，我是陆志瑞。各位晚上好，我是张山。如果您在婚姻情感中遇到了任何的问题和困惑，欢迎您拨打我们的全国免费报名热线4008282233。今天在节目现场依旧有三位专家坐镇，为您答疑解惑。首先为您介绍心理专家雷鸣，情感咨询师文心，律师朱文雷。好的，一起进入今天的故事。这次来的目的就是要跟我老公离婚，因为他背叛我。我老公在南通开叉车，我在的时候他老实一点，我不在的时候他就干对不起我的事。他说我外面有人，根本没有这回事。从我们上下围攻啊，一部队的人从老板到下面围攻，你去打你，你一个人都没有讲啊。其实平时的工资我硬往他要，他才给我；不跟他要，他不给我。我今年没给钱的原因，就是花16000把牙撞进上面那个那边大牙撞的。就从今年开始，他连散步也不跟我一起散，就连说话也很少说了，包括睡觉，他都不跟我睡一张床。27岁结婚的时候，他脾气就不太好；33岁之后了，他闭门家来的，就像家暴一样。这么多年，家里面一切大事小事，都是一个人掌握的，个性不强一点。你说这家里面好像过到现在这样的日子，如果我性子憨一点，这日子也不会过到现在这个样。结婚40年的夫妻遭遇信任危机，两人互相埋怨，矛盾一触即发。究竟是妻子的胡乱猜疑，还是丈夫的刻意隐瞒？这段婚姻关系中究竟孰是孰非？好的，两位当事人已经来到节目现场，接下来进入沟通时间。朱先生您好，刘女士您好。刘女士，您今天来这个平台上有什么样的诉求？我的诉求和我丈夫离婚，因为我丈夫这年马的变化特别大。跟丈夫结婚多久了？结婚可能有40来年了吧。就是时间已经长到具体多少年已经记不清楚了。那为什么现在要离婚呢？家里面事他也不管了，跟我们夫妻两个睡觉从来都是分开睡，对我更是不闻不问。就是您觉得这几年夫妻感情关系差了很多是吗？对啊，这个您认为是什么原因呢？他外面有女人呢。外面有女人，你有证据吗？你很确认吗？还只是怀疑？去年他搬到员工宿舍，单弄一人一个房间。原来全是男同志住的，现在我看看无缘无故去了，发现女人的本名衣服，女人的衣服，对，放在我的橱里面。我没太明白，您现在二位您说的分居是因为你老公在外地工作是吗？对。然后他自己有一个员工宿舍，然后您过去的时候发现了女人的衣服。对。是吗？对。那边你本来会在那边生活吗？我就是家里面活都是我嘛，我干嘛、因为我干完活了会上他那里去啊，就是偶尔会去探亲。对。是吧？所以那边也有一些你的衣服。我的衣服，对，就从
就从这年嘛，我的衣服好衣服都不见了。他曾经跟我讲过，他喜欢小个子的女同志，因为我个子不大嘛，他找了这女的个子不大，我的衣服好衣服都被他给我穿走了。你想表达意思就是他喜欢身材比你小一点的，所以你的衣服他的那个女的都能穿，都能穿。然后就你，所以的意思就是你的好衣服都被那女的拿走了。对啊，包括内衣都给我拿走了啊。所以由此你推断出他有问题。对，是吗？对。好，来朱先生。哎，大家好。不太好啊，感觉你现在不太好。不是不好，我今天呢最主要两个目的啊，给我一个清白，给我一个公道。他说的这个事情呢，你影子都没有啊，连影子都没有，影子一点点都没有，一点点都没有。那衣服呢？啊，衣服呢？我搞不清楚，他这个衣服从儿子那边到我这边来，从这边到老家，他不是说他这个人太复杂，不是人给我讲的，对，带动一带就是一大溜头。你外面有里边是不复杂？不是，你慢点。你怎么还讲一句有里边？你银子也没有啊？你这女同志衣服，女同志衣服，你必须解释一下，是从天而降是哪来的？你那衣服我晓得你都是啥？你一看你姐姐给的衣服，过两衣服全部都扔给你。所以说，我女儿的衣服给我的好衣服都是不见了。我自己的像旗袍，我去年才买的，399，我刚穿一水，第二水我还没穿的没了。我那些裙子我就不说了，戴在床头间的裙子是都是真丝的。还有我这次走，我特意的从6月17号走，就是我的内衣好的我放在这里，两个放在床上面，我盖了稍微差一点我都带回老家去。我对你有怀疑了，我留心这一点了，你懂吗？这些事情全部都证成了。我的头上面臂夹放在我的梳妆台上面不见了。还有我去年呢，这个女同志血压高，跟你讲40来岁，血压高。我的血压仪从去年走的时候，血压仪我量过血压以后，我回去的。以后我来了几个月，血压仪我问你，我说血压仪弄哪里去了？你回来大小都不回来我一句，你不吱声。啊，就是连血压仪都不见了。对，今年血压仪出来了，从他那个公文包里拎了回来了。以后呢，家里面那个盐，这个吃盐的那个勺子，吃盐的那个勺子。他平时他不注意养生，盐他喜欢吃咸。今年我不在的时候，盐勺子那个头都堵掉了，是为什么？是不是女人在这里的？你说。朱先生常年在南通打工，刘女士则是在淮安老家、上海儿女家和南通丈夫工厂三地奔波。去年朱先生从集体宿舍搬入单人宿舍后，刘女士发现自己留在丈夫处的一些衣服和生活物品不翼而飞。由此怀疑丈夫对自己不忠。好，有这么几个事儿：第一，衣服变少了；第二，血压仪失踪了；然后失而复得；第三个，关于这个盐，这几个都是非常小的生活细节。你先来告诉我，第一，你先回答我，你现在确实是两地分居，对吗？你一个人住一个宿舍，是这样吗？没有分居啊，他现在就基本上下来有事他就回家，基本上。家里拆迁拆掉了，没有房子住。那我这样问，在过去，从今天开始算起，在过去的一年时间里面，你老婆在这里跟你一起在员工宿舍里面生活大概有多久？一年，以一年为期，我们先算一下这个频率。一年为期，一年就是360天，再到歌舞伎这边两个人一起再到200天。200天，对，也就是说剩下的那160天，也就是说基本上有5到6个月的时间，你是一个人住在这个房子里面的，对吗？第二个，那边是不是有你老婆的生活用品，日常的？有，她衣服很多啊，很多。哎呀，那你现在来告诉我，为什么你老婆认为她好的衣服都丢掉了，都找不到了？你认为原因是什么？那个衣服就我估计啊，就是说她从这里带到老家，或者又从老家带到儿子那边，就是来回，她一来回来去就带起好多的包啊。你看看，你的意思是就是想说，事实上可能这些衣服并不是她幻想当中的那个。外面的女人带走了，而只是她在来回搬运或者的过程当中丢在了其他的地方，她忘记了。哎呀，就是这个意思。衣服的事儿，这算是一个你的判断。那第二个血压仪呢？为什么之前一直都在，然后又消失了？然后又消失了有半年。你听我说，我每天上班，这个血压仪是
他学也老高，我学也不高，我从来也不管。他放哪来，我也不动，他动我也不敢动啊。那你的意思是说你不动，那你不动的时候，那个薛阿姨为什么不见了？然后为什么在他那个公文包里面？我也不用这个手机，他所以呢，你并不知道他到底有还是没有了。这件事情是不是？还是我不知道那是有没有。所以你想表达的意思是？薛阿姨的这个事情你根本也不知道，也不知道消失了，也不知道回来了，反正她一直就在的。哎呀，那污血也不够，污血还低啊，这个意思。好，第三个，您刚刚还讲了什么盐是吗？啊，盐那个又是怎么了？因为上次那个头子太大了啊，我是里面有宝的，头那个上次一靠的冰镇，我把头筋剁掉了，我是弄小伤冰镇。你想表达的意思，你是当着他的面剁掉的吗？对，他记不清了。没有，他把这个事情信息又把拿出来加在我头上了。你看看。这个刘女士啊，您是怎么通过这三个细节判断出那位大姐40多岁的？血压一般高的情况下就是40来岁。不，等会儿，就是血压高的情况下，一般就必须得她40多岁。我亲的也有30多岁的，是的。啊，那您现在又判断她就30多岁了？为什么不是50多岁呢？对啊，就是您可以判断她是50多岁啊，为什么不是？你想啊，我今年60岁了。太年轻的会要我这个老太婆的衣服吗？所以那个大姐就得40多岁。反正就是 这个脑补的逻辑我也能大概能了解了，太年轻的不会看上我喜欢的衣服。对，哦，怎么回事？对。然后大姐，我再问您一个细节，您有没有特别奇怪，为什么外面来的那位大姐身材的各个尺寸跟你都那么一样？不然的话，你的好多衣服人家是穿不上的，比如说您刚才说到了失踪的还有一些内衣，对，甚至包括旗袍。对，旗袍可是得特别合身才行啊。对，因为我老公平时给我讲过的，我喜欢个子小一点的女孩子，女同志。你这么跟你老婆聊过你喜欢身材小一点的女性？这个哪有脑筋的这些人，这么大赛的以前可能也说过的吧。前几天讲过的。就我发现你老公，刚才我问他这个问题以后，你老公看我的眼神特别的茫然。我忽然间问了他一个在他的大脑范围以外的事儿。朱先生，你老婆就为这个事儿是不是已经跟你纠缠了很久了？我这个事情纠缠了也就是这几个月，2-3个月。这几个月，那你告诉我，每天不让。那你告诉我，这个问题就没有解决的办法吗？你们住在宿舍，周边没有邻居吗？外面没有监控吗？有，整天进进出出，有没有没有人盯着吗？人多的不得了，常来病人不到200人，有男的有女的。如果说你跟人家交流，你也打听一下子，望有没有这个人，你就最好讲听呢。他问了两个女的，一个是我们江苏四红的，还有一个是老板娘的大姨娘。你问过吗？周边的邻居、宿舍的工友、同事，你有打听过吗？我问了那个大，就是刚才他讲的那个大姨娘说的，晚上看到他带一个个子小小的年轻的女人。一会儿我就说，我是要面子嘛，我说那是我的外甥女，我说的。人家当着你的面说，你老公带着一个跟你判断的差不多的40多岁个子小小的女人回去。晚上是吧？对。是谁说的？名字叫出来，电话号码报出来，我们立刻现场给她打电话。来，叫什么名字？号码多少？有没有？没有她号码。没有她号码，叫什么名字？来，我们找这个人。不知道她名字，你不知道她名字，你问人家。70多岁了，她70多岁了，谁知道她名字啊？你问了个陌生人，70多岁，叫什么？他问的是谁？就是她熟悉的，是那个我们大姨娘，董老板的大姨娘。董老板大姨娘。人家跟你说你撒谎，你不要我们谁人？来，别，人家有人证，有人证啊。你的老板娘的大姨是吗？对，大姨娘，70多岁了。对，然后，人家就说你带着一个个子小小的40多岁的一个年轻的女性。我跟她讲，她还这样说，说以为是我的。来，给你一个，你不是说你要自证清白吗？把那个人找出来，给你们老板娘打电话，找到那个大姨娘，我们现在现场就搞。现场，你把扩音打开。对对对。为了让朱先生摆脱嫌疑，主持人提议现场给知情人打电话，电话那头会说些什么，能否帮助朱先生证明清白呢？没通，不是他没有接，通是通了。你给个讲解情报组吗？
丢不丢人呢？哎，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忘了请收。人家不接。打董老板的电话可不可以啊？就是、可以啊，我们的老板电话一打就通啊，随便啊。好的好的，你得有个人来帮你说点话。你喂，哎，小董啊，怎么了？哎，我也就是，我就问，还是问一个老事情喽。我觉厂那边啊，我觉公司那边，就是说，至于我宿舍那边有没，你听没听讲过啊？我不说你看没看到过，你听没听讲过？听人，哪怕就是听人家讲过，说我把女的带到我房间那边。怎么可能啊？来，这个董老板是吧？董老板。你好，这个您的这位员工现在在我们电视台做节目啊，现在他老婆呢指证他说他这个往员工宿舍带女人，然后呢你的这个员工嘴实在太笨，什么都不会说，所以只能打个电话求助一下。您知道这位嫂子现在在闹这个事儿吗？知道。哎，我想问一下，他信誓旦旦的说老板娘的大姨娘是吧？对，说跟他 就是他大姨娘啊、就是您的大姨娘说跟您说的，说是啊、跟这个老婆说的，说看到我们这个老朱啊带着一个40多岁的女的，个子小小的，然后呢带她回晚上回宿舍的。您听说过这个事儿吗？没有。我们这位朱先生日常在单位工作表现怎么样？男女关系作风怎么样？工作很积极啊，但是这个生活方面我没有了解。生活方面没有了解，那你有听说过说这个他跟其他的女性？我也没有听说这个有这方面的那个别人有说起他这个事情，没有啊，也没有是吗？那他老婆现在他老婆现在就认定他一定就是有问题。您现在是什么？现在问题有一个，他之前不是说要查监控吗？啊，对，因为我们公司监控是一个月就要就会那个出来一次啊，所以他说一定要查监控，我说这边监控已经没有这个记录了，查不到，因为他记录已经被覆盖了嘛，明白，每个月都会覆盖的啊。像你们的宿舍，他这个东西的话，他们只是猜测，这个东西的话也没有说我了解的这个朱师傅，他是不会有这种情况的。你认为是没有的，是吧？对对对。那我想问一下，咱们员工宿舍是随便都能进的吗？管理的严格吗？没有，基本上不能那个，都要门口保安都有那个人，不能随便的。就是外面的人也不能随便进，对吧？然后这个员工宿舍，对对对对，现在我知道这个老朱是一个人住是吗？对。他左邻右舍有人吗？有的，都是有的，对不对？所以都有人的。所以你觉得在这样的情况下，有保安把门，有监控拍着，左邻右舍有同事有工友在，您认为他能晚上带个女人回去，而且不是一次的，频繁的，经常的带个女同志进去，您觉得可能性大吗？现在这是不可能的。这是不可能的是吗？对，现在有个问题，知道他说他的家的衣服丢了。对，之前找我是说跟我讲是衣服丢了。对，如果是换成这个正，就是我们普通人想啊，啊，我们衣服这种旧衣服基本上也不会有人拿，对不对？谁会拿这个旧衣服，对不对？对。所以您说。所以说我认为他这个衣服可能是他有时候因为那个他有时候去老家，有时候去上海，他那个姑娘那边可能落在那边的，也有可能。不可能这边的话丢肯定是丢不了。所以我听您这么讲，这个事儿是闹到你那边去过了，对吧？你是知道这事儿了是吧？跟我找了我好几次说要看监控啊，我说监控确实看不到，因为是他说这个事情是发生在年初还是什么、哦、我说这个年初的监控已经看不到了，基本、哦、我们都是每个月都要更新的这个监控。明白。我就是要跟他讲、哦、这确实我他然后他的意思嘛，就是说我跟这位朱师傅嘛就合伙起来骗他的意思、故意不让他看监控、我说这个监控确实是看不到，因为每个公司这个监控
你们也知道的，这个监控都是每个月最多两个月吧，都这样覆盖掉的。明白，行，我再把您的意思总结一下。第一个，你们的宿舍管理是还相对比较严格的，有保安把门，有监控，左邻右舍有工友，这是第一。第二个，查不到监控的原因不是说你不想让他查，而是因为咱们公司的监控就一个月删除一次，看不到年初的，对吧？对。第三个意思是，作为你老板，你没有听到朱先生有过什么花边的新闻，大概是三个意思，对吧？没有。主持人经过与董老板的详细沟通，并没有发现朱先生对婚姻不忠的证据和证人，但是刘女士不相信这个结果，依旧坚信丈夫背叛了自己。朱先生，你有发现一个问题吗？第一，确实从言语沟通表达上面来说，我觉得你们俩都有问题。第二，你有发现吗？你知道为什么你一直打不赢吗？你有发现吗？我来告诉你原因在哪儿，好不好？因为大哥，你没有办法去证明一件你没做过的事情，而他就认定你做了。就像没有这个人，没有这个女人存在，你怎么去证明她不存在呢？因为在今年家里面有事出来，她一点都不干了。62岁的人回家，你知道我下地，她跟我一起下地，你知道怎么弄吗？我说你帮帮我干干，你知道她怎么说吗？田里面有小虫子，我不干，这是62岁人说的话吗？没有什么，田里面有小虫子。田里面有小虫子，你怎么这样子死死尖尖的呢？你没吃过苦吗？不是，我问一下，他那个钱他往家里交吗？你丈夫的钱往家里交吗？不是往家里没交，不是我拼命的往他要。他在外面工作，他钱一直不往家里交？是在逼不得而已的情况下会交一点。他工资究竟苦多少钱？而且上班时间工资照拿，一个小时可以赚200块钱消费，以后有的半天可以另外苦400块钱，之前我都看不到。您的钱从来不往家里交的？他讲话，人家是从心来讲，他一点良心都没有。不凭良心，这两个月，你告诉我你的钱往家里交吗？我家里他也没有上个班，我这两三年没上班。这个余生，他没上班，余生的钱全部是我的钱，你的钱是从天上掉下来的吗？什么钱都是你的。我每回发工资，你截屏都发给他看，他在老家不就有生命，我不截屏都发给他看，扣200块钱，那个老板微信转账都是截屏写给他，想法要凭点良心拿，你借人了你啊？哎，大哥，那我现在就想问你啊，你老婆，第一，你今天刚刚一上来信誓旦旦，我要证明我自己的清白，对吧？你是为了证明你自己清白来的，那我现在可以告诉你，就目前来说，清白在我这儿，你证明了。不是，我先问两个事，简单一点，问问朱先生两个事。第一个，他跟你说过衣服什么都没有了，你认为可能是他回家留在家里了，看儿子看女儿留在他们家了，你有没有打个电话问一问儿子或者女儿？哎，你妈走的时候有没有把什么衣服落在你们这儿？问过吗？问过的，还有录像机。问过他们怎么说？你儿子女儿怎么说？我儿子放的那个录像，我会给他看的呢。他看过的。你确实有衣服忘在儿子女儿家了，有这事吗？不是忘在我儿子家，我是儿子那里。你是放在那儿的。儿子那里是我买的房子，我肯定放几件好衣服那里了，这不很正常吗？啊，对，是很正常。那就是说，确实有衣服，从你老公那儿到了你儿子那儿，对吧？我就是放在我儿子那里。是你放的嘛？你放的就更简单了。如果是你自己放的，那你就不应该回家说我找不着了呀。在我老公那里带的衣服是我老公那里的衣服，好，这是一个，没关系。第二个，我想问问你，今年到现在你给你老婆汇过多少钱？有一个3-2万块钱嘛。然后我想跟刘女士说啊，我不敢说你老公肯定没有，但是我只能说根据你刚才讲的这件事儿，我得不出你要的这个结论。而且恰恰相反，我觉得你说的这些事儿跟我们认为他在外头有人有的正好是相反的。为什么我这么说？我不会做这么傻的事，说明明外面有一个人，我还故意把我老婆的衣服给他，然后让我老婆找不着他的衣服，然后来怀疑我。我一直特别好奇，就是你想怎样？因为坐在我这个角度观察，你已经让你的老公在他的工作单位都快混不下去了。这件事情在你老公工作单位已经闹到连他的老板都不胜其烦了，就是你老公的老板刚才连线，我们发现你老公的老板明显不是第一次来应对这件事情了。就是因为长期两地分居，我坐在这儿大概有一个判断，起码在逼老公回家。我问我女儿的，我女儿叫我，你现在家里面就不要了，
你就在那里，你看他怎么有女人。我已经听明白了，我们现在无非就是两个方案了，要么你老公把工作放下来陪您回家，不管捉不捉小虫子，反正他陪着您，要不然你把家里事情放下，跟你老公住在一起工地上，这个后面的事儿就都没了。你觉得这两个可以吗？可以选一个吗？对于专家提出的两个建议，刘女士是否会同意？朱先生会作何想法？他们的婚姻又将走向何方？我还有诉求，我的诉求就是他这个消费是每次是上报才拿到，不上报我根本就不知道他公车公住厂里面他要钱干嘛。他一个男人，一个成年人，他为什么不能有点钱呢？他平时不能够买点东西吃，不能够跟他工友一起可以这个又出了一个目的，就是你不许消费了，你把所有挣的钱全都交给我，这是一个目的。然后你不许在那儿干活了，你倒是让他挣不挣钱，他挣了钱就都得交给你，不挣钱就跟你回家，是吗？是不是刘女士？是的是的，目的知道了，你有人没人不重要，你要么在那儿干活，干活把每一分钱都交给你老婆，要么你就别干活了，回家去跟着他干农活，陪着他。我觉得吧，朱大哥，你干脆别干了，回家吧。啊，你这只要在外面，你永远都会背负一个有女人的说法，搞明白了吗？不会，老板不要，我肯定还是要继续干，还是要继续干。好，可以，那你可以把所有的收入全部交给老婆吗？已经全部都交给他了，我现在一毛钱都不用。你老婆不相信啊？全部交给他的钱了，全部在卡里。那我不要钱。哎，大哥，那我现在也很好奇，我反过来再问一个我也不太明白的原因啊。老婆这个明显就是在找你的茬，明显就是天天在跟你过不去。为什么你还是不想回去，还是为了要做这份工作？以我的感觉，家里面不缺你这三瓜两枣，你为什么还要在这儿？他这个你们的钱，你们再干哪有关你事的？他又说你没本事，什么东西？你到家了没有钱怎么行呢？我一口气把钱，他不要你挣钱，你回家。他接下来是这样讲的，没得钱，他跟你说你这样没有用，不接那个人不如那个人。大姐现在处在一个非常焦虑的状态之下。他现在看全世界都觉得人在欺骗他，尤其看你说的任何的话他都不会相信，你做到再好他都依旧可以挑到你的刺。那大哥为什么还要过下去呢？我是这样朝好的方向发展，我这个老子呢，你们主持人这地方呢，至于什么钱财钱呢都是无所谓，妈我苦一辈子为家庭为小孩子能好一点，我就钱阶度有什么用呢？幸福都没有了，我是这个意思的。面对现在这种已经有些病态的夫妻之间的关系，我个人觉得如果说靠调整很难，靠改变唯一能改的，我对你老婆不抱有任何希望。我只觉得朱先生可能相对来说你的社会性的功能更健全一点啊，所以我现在就是问你，你现在的选择就是依然选择继续现在的工作，钱全部交给他。到现在为止朱大哥嘴里都说不出来说离婚这俩字。是的，为爱转身的宗旨是希望每一个家庭来到我们节目当中能够把婚姻里面的问题解决，能够破镜重圆。但是为爱转身也会关注每一段婚姻里面当事人丈夫或者妻子他们的生存状态。我不想破坏你们的婚姻，但就我的感觉来说，朱先生这段婚姻关系至少目前与你来说不是一个健康的，所以我觉得我也有责任把我看到的问题提示给你，当然具体怎么选择是你的选择。那我只能告诉你，接下来很长一段时间你会面对的就是不管你做的对还是错，在你老婆眼里面只要她觉得不对你就是不对，只要她觉得不对就是你在外面有人，这就是你们接下来可能几十年一直要在这个循环里面的一个逻辑。你能不能接受？你能接受，那我们接下来双方表态我们就选择。如果你不能接受， 你还有什么其他的想法？能吗？那你就不要再喊什么我要还我个清白，我得告诉你，在你老婆那儿没有清白，只有她愿意和不愿意，她相信和不相信。哎，再要她同意来就来吧。哎，没这个没有办法，没有好酱油的事情。嗯，这个我没有，实在没有办法。
是，你说同意离就离吧。对，只要他同意离就离，他斗一串，我们家这么大人都是他最主要，你就离婚也是你最主要。啊，为什么又变了呢？刚刚不是不愿意离的吗？你师弟那个他一就这个，你刚才那个讲理的，他老是一件小事发生回来，把以前的老事全部拿出来向你头上架。不是，等会儿，那个朱大哥，你刚才说家里什么事儿都是你老婆做主，离婚这事儿干脆你老婆也做主。对，他说离就离。但是有一点，你老婆是让你净身出户啊。他不争了，这我不同意，我没有这回事。不同意嘛，就是得按法律来嘛。对，我一辈子就欠这个老婆，我其他什么事情都没有。我想问你，刚才你老公说一年你是200多天跟他住在一起，100多天不在一起是吧？对。那100多天你去干嘛去了呢？家里面一切大小事情都是我。家里面，然后儿子那儿、女儿。拿房子。拿房子，儿子那边本来儿子那边有事，比如说家里面，比如说油烟机啊什么，家里面搞得乱七八糟，我都要去收拾。所以我的想法是什么？就是既然你也没有工作，你们俩也在一起，你刚才说家里面其实也没什么事干，对吧？拆迁你也租给别人了，收个租金，儿子女儿都成家了吧？对吧？对。那你干脆365天你就一天不离开，天天在家看着他不行吗？对，我女儿就是这个意思。我也是这个意思，行不行？行啊。那不就行了吗？你能够答应你老婆天天在家，就不到外地去了，也不去看儿子女儿了，也不回家了，这样就没有什么好怀疑的了吗？这个肯定是好的了，我有苦了情，每天我就下岗就没在这个边上了。那就还是按照原来的，你照样在这工作，挣的钱给他，他在家里负责家里的事儿，不挺好吗？钱的全部给他，我有钱也没有用。那刘女士这样行吗？你住在家里，对吧？平时一方面把家里，确实他在外面挣钱嘛，你把家里收拾收拾，然后呢，另一方面看着他，监督他，要出去，两人一起出去。对不对？不让他单独行动。就大家注意啊，我们这个朱大哥现在同意了，一年365天，我老婆都跟我在一块儿看着我，我挣的每一分钱都给我老婆。你是同意了吧，朱大哥？这个同意，同意。刘女士，咱们能冷静下来，冷静下来，客观的看一看对面这个男人吗？这真是一个不可多得的好男人啊！如果他外面真的有人的话，您想一想，在那个宿舍里面，我们刚刚大家都说了，他用得着把那个女人带回来吗？周边都是人，这些怀疑的都不说了，他为了能够和你过下去，他是什么样的底线都可以不要呀。作为一个成年男人，他可以一分钱都不要，全都交给你，他一点自由都不要，就为了让这个家维系下去啊。你们家财政大权从你们结婚到现在是谁把他掌握在手里，您自己心里清楚呀。这是一个不可多得的好男人啊，别的我不说他好，但他为婚姻的这份责任啊，这个诚意啊，所有人都看得见，您能对他稍微好一点吗？我对他很好的，我虽然这样子怀疑他，你看他，我们在外面赚钱，都是称两样的，我对他是好的，你叫他自己说。牛女士，从今天起以后，你们365天都在一起，咱可以不在外面毁坏他的人品了吗？你可以信任他了吗？365天，他答应了，全部和你在一起。那你以后可以不去找他的老板，不去自己家里面的亲戚面前说他了吗？可以吗？能做到吗？给他一点脸面。我也要改变，也是给你自己的脸面。我们刘女士点头说，我也要有所改变。好，来，接下来进入到两位的陈述时间啊。好，来，最终选择之前，一句话，有没有再想跟对方说的？哎，其实老婆，我也没有什么丢失的，你那么脾气稍微给一点。给给人啊，带我们两个人以后，我可以更好一点。你这个心眼太小太小了，妈，我这么好的人，你来，大姐，我以后会适当的收敛我的脾气。也会适当收敛一点。这个大哥，待会儿按钮怎么按，你知道吗？按钮，不是，你别动，就是你说什么事都听他的，你知道该怎么按还是不按？你要问一下老婆吗？你不听他的吗？你问清楚啊！听他的，听他的，都听他的。这还听他的？听你的？你让他摁吗？要不要他转过来？要不要他转回来？他这么好的人，听你的。现在在向您提出申请呢，朱女士。他是向我申请什么呀？
他听你的，你要他按吗？你要他转身吗？我肯定希望我儿女要有个温暖的家。你老婆说了，你得转，这么好的人听不听？好了，来，接下来到两位。一辈子听下来了，肯定以后跟你的。哎呀，我的妈呀！哎呀，这会儿最后狗粮撒的，来，好，接下来到两位的选择时间。好，各位来到节目现场的是一对结婚四十多年的夫妻，晚年生活其实幸福，但是因为信任的问题出现了危机。今天在我们节目现场，经过专家的调解，二位能否冰释前嫌，破镜重圆？倒计时五秒之后，请做出你们的选择。如果想继续在一起，请按钮转身；如果想离婚，请离开这个舞台。五、四、三、二、一，请选择。五、四、三、二、一，请选择。嘴巴上彼此嫌麻烦，眼神中关怀那么满，没说爱却早已认定一辈子的伴。来，场上请，场上请，这边请。好，来，我们听听三位专家的建议。来，雷老师，就是调解到现在，我特别想说一声，朱大哥您辛苦了，接下来还得再接再厉啊，别抱怨了，既然都听他的。好，来，文清老师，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选择啊，既然朱大哥您选择了这样的路，祝福您。然后呢，对于刘女士啊，我想说啊，如果我们把所有的事情啊，所有的可能性啊，都往最坏处想啊，这个是做事的方式，但一定不是生活的方式。你有一手好牌在手里面，不要让自己糟糕的情绪把这一手好牌打烂啊！来，朱律师，你们二位都是60岁左右，这个年龄可能很多夫妻会有你们这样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年轻的时候都是为了挣钱，把所有的时间花在追求物质的满足上，没有什么精神的要求，可能反而觉得也挺幸福的，没有什么矛盾。到了50-60岁以后，物质上的满足已经达到了，这个时候还是会有矛盾，会有隔阂。其实这个已经不是钱不够了，而是觉得双方的感情的投入不够了。所以我觉得这个从某种程度上来说也是一种进步的表现吧，就是你们已经意识到了感情啊，在夫妻生活当中其实也是重要的。那你们之间实际上就是原来没有意识到这一点，缺少一些沟通啊，交流啊，所以才会有这样，老婆怀疑老公，指责老公，老公呢也觉得没有什么好辩白的，我就是清白的，还是缺乏沟通，缺乏交流。既然你们还愿意生活在一起啊，以后天天在一起，那就多说说话，有什么事多沟通沟通，多交流交流，有什么想法多跟对方说一说。从今天开始，你要把自己内心的真实想法表达出来，不要用抱怨的方式去渴求那份爱的呼唤，然后要相信自己亲眼所见的事情，没有见到的事情不要用莫须有的罪名去毁坏了你们的爱情，好吗？嗯，好，祝福二位，谢谢。来，休息一下，往前走，来，往前走，往前右边，看脚下啊。以后我们这个家还是你来当啊，钱还是你管，吴苦琪你花钱。我听了专家的话，以后我会试着改变自己，好好珍惜现在的幸福。这个日子我们还是要好好过啊，只有越过越好啊。好的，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我们下期见。